是不是有人走过来？外面狗叫这么大声，是不是有人走过来？外面狗叫这么大声，是不是有人走过来？当时外总下可能好嘞，也还有忙的事情，来注意一下。我去哪呀？实施啦。你迄暝我去老天记派钱，检查无？那家公司真经hand得物件哦，伊是咧实施都恐。我知你去啊。不是啦，人气甲去就好嘞。讲对啦。在比啊？对你好。nhà đi đâu Yusufan trên ai phải yêu em không phải không sao cảm động啊你做出寸批会将来哦，我狗子嘞，太卡痛。张叔给听见。这个样子噻啦，我路上一条龙哎，先去了。这个没有，不是爱拼落去啊？爱用手拉感通嘞，你是想？按照的吗？你用hand提啦？养老人家大都送医院啊。很干有安定物件。有哦。而且我才刚刚想到，应该先给你签一份生前契约的，要是出了什么事情，我还有生意可以做。谈得怎么样？分6期，还打7折。哇，这你强哦！那换你陪我去个地方。去哪里啊？东罗索呢？万钱。万钱，万钱，还钱，还钱，还錢。送拜愛同加錢去做生意，也下愛還錢本送拜愛同加錢去做生意，也下愛還錢本送拜愛同加錢去做生意，也下愛還錢本上次我跟你借钱去做生意，现在要还钱给你。上次我跟你借钱去做生意，现在要還錢給你。上次我跟你借錢去做生意，現在要還錢給你。講唔通，講唔通，講唔通。感動，感動，感動。先生看到學生的寫本字嘅卡片，心肝肚當感通。先生看到學生的寫本字嘅卡片，心肝肚當感通。先生看到學生的寫本字嘅卡片，心肝肚當感通。老師看到學生寫給他的卡片，心裡頭很感動。老師看到學生寫給他的卡片，心裡頭很感動。老師看到學生寫給他的卡片，心裡頭很感動。狗子，狗子，狗子。哭泣，